修言，我又感受到阿英的魂印了。那些都是神君的错觉，绝对不会错的。这1000年来，我每一次感受到阿英的魂印，都是在这幽冥界。告诉我，他究竟在哪儿？该说的，修言1000年前都已经说过了。就算神君天天来此，修言也只有这句话。神君，请便吧。这是什么？这竟是阿英残留的一分仙缘。没想到在元神剑下，一只小小的水凝兽竟没灰飞烟灭。想来，是缘起那家伙的魂印护住了阿英。那阿英她还能回来吗？这是幽冥界万年一开的血莲，我只能用它试试，能否护住阿英残破的仙缘。从此，血莲与阿英的魂力相连，莲生则阿英生，莲灭则阿英灭，莲生莲灭，全凭他自己造化了。如今血莲只剩下最后一半，阿英的魂力也微弱到只剩这最后一次理解。阿英，这么快又回来了？是啊，还以为这一次能撑到个50、60载不见呢，没想到连16载都不曾撑到，又回到幽冥界来报道了。对了，怎么不曾看见修言？修言说这次一定要给你安排个绝好的迷途，此刻正在研究，派我前来接应你。你稍等他一阵。这是修言楼主给你准备的结界，能助你提升魂力。我们走吧。那位仙君还没有等到他要找的人吗？是啊，都1000年了，我看他是找不到了。既舍得亲手将他劈死，又何须事后装出这样一副执着模样？把戏啊，都是把戏。哎，
上是，是不是有什么事？我这有一些关于阿英的消息。阿英，阿英，你再等一下。为何？轩辕路主说了，这次一定能给你安排个最好的命途。可是，哎，你再等一下，我去帮你催催他。什么？阿英在人界历劫了1000年，他在哪儿？快带我去见他。阿英破碎的仙元虽然已经被救回了，但她现在还是很虚弱的。虽然修颜每次都给她安排了极为上等的身份来育养她的魂力，但她最后的下场都是惨死，导致她的魂力越来越虚弱。她如今只剩最后这一次了。什么？若是他最后一次历劫没有恢复魂力，会怎么样？你若不说，我自己去找萧炎问清楚。哎，你别去！我说，如果最后这一次还是不得圆满的话，阿英她就灰飞烟灭了。他现在在哪儿？他已经历劫了吗？她一直就在桥上，就等着走最后这一趟。不妨，不管你是不记得我也好，还是还在生我的气也罢，只要你在，我们一切都可以慢慢来。但你现在魂力不稳，我去先把你带回天宫玄池江阳，然后再回幽冥界。我不去，我为何要跟你去天宫？我与你又不相识，何必受你这样的恩惠？阿英，先前都是我的错。你给我一次弥补的机会，好吗？难道这是哪家的仙君呢？看着气度不凡啊。不过他为什么看着这么悲伤啊？哦，我知道，好像1000年之前，他喜欢那个女仙君，爱上了妖族的狐王。那女仙君助狐王毁仙界灵山，掀起仙妖大战。他亲手在3军阵前将心爱的女仙君用法器劈得仙元尽散了，所以他每年都会来瞧瞧，看看能否寻到那女仙君那点残垣。仙元尽散了都不肯放过他，真是够狠的。我就是他们口中被你亲手劈死的女仙君。那个女仙君已经死了，我不是她，我是幽君阿银，所以你不必在我身上补偿，我也不会受与己无关的恩情。阿银，这是你最后一次历劫，你现在的魂力很有可能会挺不住的。你听我的，先回玄池江养，好吗？放手！等等，阿银，等等，等我给你寻个更好的命途。不必再费心了，每一次都是万里挑一的好命途，结果不都是如此吗？阿英，我带你回妖界，妖界有那么多宝贝，一定能助你运养魂力的。你们如此帮我，是都把我当成了那位女仙君吧？阿英，你是都忘了吗？原是我这1000年来都活在这个女仙君的影子之下，被人安排度过的。可是你们口中的女仙君，
我已经全然不知了。那些往事，你不记得也罢，但不论你变成谁，我都是你的好朋友阿九。阿英，跟我回妖界吧。不用了，既然我已经不是他，那我与各位的缘分已尽。这最后一次历劫，无论好坏，我都要自己做主，与各位无关。阿英，阿英。阿英呢？我以后只有我自己回来了。不好！这到底怎么回事？阿英的魂力太弱了，这次历劫还未开始，就已经支撑不住。阿英的血缘已经回到血莲之中，那血莲已经没有力量可以再酝养它了。阿英的很快就要消失了。我来救他，没用的，神力也酝养不了阿英。你住手！我要带阿英回妖界。你就这样眼睁睁看着他胡闹，阿英要被他害死了。血莲凋敝，阿英绝无生还的可能。就让他去吧，不亲自试一下，他是不会死心的。阿英她真的救不回来了吗？主人，求你快停下！这样下去，你会神力耗尽，神元散尽的。主人，阿英，主人，血莲已无生机，求你放弃吧。神力救不了他，我便用我的神元救他。不行，主人。你若祭出，将性命难续啊！主人，主人，阿英是被我害死的。若是我没有办法让她活着回来，我有什么脸面苟活在这个世界上？
现在还能感受到阿音的回忆吗？阿音已经不在了。夫人。 天降祥瑞，定是小凤君要回归了。小凤君终于回归了，我们有新凤凰了。小凤君终于回来了，终于回来了，太好了！好，回来了，回来了。 黄玉，凤凰归来，我明明还会收集到最后一份仙缘。怎么回事？七彩霞光，这是晋升半神时才会有的神光。是梧桐岛，这绚丽的火凤图腾，分明就是火凤重生的征兆。火凤诞生了，小凤君一出生就是半神，又是未来的凤凰，这是何等的尊荣啊！凤影回归了，连凤影都能重生，阿银却再也回不来了。 各位长老，稍安勿躁。大家的心意和礼物，小凤君已经收到了。收到了。但是小凤君说了，每人只收1件礼物，剩下的大家拿回去，留着晋升和做布施用吧。大家盼星星、盼月亮的，盼了1000年，
自然要把所有的宝贝都送给小凤君。是啊，你们都表达思维呢。参见陛下。师尊，为何非要在这时回来？好不容易劝好了缘起哥哥，谁知火黄玉却被我打碎了。啊，这下完蛋了，他定要生气。趁他还没发现，我先找个地方躲躲。这怎么还有个小木屋啊？缘起哥哥说外面有很多要抓我的坏家伙，这宁云山都变成一片废土了，应该不会有谁了吧？你是谁？干嘛要抓我？你没事吧？阿玉以为再也见不到缘起哥哥了。不会的，没事就好啊。你可有看清楚方才那人的样子？没看到，那个人蒙着面。为何跑出青池宫啊？阿玉把火黄玉打碎了，我怕你生气。如今凤印已经回归，火黄玉的使命也完成，碎了就碎了。你的安全才是最重要的。嗯，阿玉知错了。阿玉，可是哥哥，宁云山都碎成这样了，为什么还会有人啊？弘毅，阿玉，怎么可能？玄壶已经毁了，阿玉怎么可能破壳？阿宇，我这刚一苏醒，您就着急的赶了回来，想问什么，您便问吧。我向来不喜琢磨别人私事，你想说便说，我可不会逼你说。当年降世之时，被大泽山的古镜仙君所毁，仙缘散尽于天地，其中一分仙缘落到了幽冥界历劫。想来可能是火凤涅槃的本能使然，这1000年里每一世的记忆都保留完整。最后一世，我跳入了渡劫池，仙缘回归梧桐岛，就此涅槃苏醒。这神仙下凡渡劫不算少数，却未见过这么个渡法。这哪里是渡劫啊，分明是变着花的淬炼心智。怪不得短短1000年，你的性子就成了这副样子。历世千载，人生百态，世间尊伟，也算都尝过了。如今这性子虽然是寡淡些，
不过，倒也省去了日后越是历练，给您添麻烦。这人间历劫，只能淬炼仙元。你这一身半神之力，究竟从何而来？何况你晋升神位，竟未降下雷劫，这也是闻所未闻呐。晋升也并非得是雷劫，或许在我历劫之时，就已经历过了呢。方才是与师尊说笑，其实我这一身的神力，我也不知为何，可能就因为我运气好。也罢，我飞升在即，你来继承凤凰之位吧。可我这才苏醒，这是不是太快了些？快什么？要不是你一直睡着，我早就飞升了。这如今也是拖不得了。那当下最要紧的，就是先抓到对阿宇不轨之徒。那木头上有方才那人打斗的痕迹。我看了，还残留着妖毒。难道是妖族有人要对阿宇不利？恐怕没那么简单。虽然方才没有看清那人的容貌，但我感受到了一丝残留的仙气。如今魔族的力量已深入仙界，此事也很有可能是入了魔的仙族所为。魔，当初那笔账还没算完呢。对，与其自责痛苦，抓住真正的作恶者，还阿英一个清白才是最重要的。我先带这条线索回仙界。妖族那边，弘毅，不用你教我。走吧，阿宇。虽然缘起斩杀了凶手亲灵，可紫月秘籍，缘起他更是……师尊，这些事情，长老们都与我说过，不过是些老黄历。师尊晋升神界，那这天地之位，我终究是不适合做这9天之上的一界之主啊。蓝风倒是个好人选，可惜世事无常。今日我就会将敬天之诏颁向9州8荒，3个月之后，谁能闯过我在天宫设下的9宫塔，取出里面的天地印玺，谁就是下一任天帝。你这样好奇，不如也来参加选拔，感受一下。师尊，你也知道，天宫里的那些人，整日遵照着梵文入节，我最是不耐。哼，我若是去了，怕真的是会憋出病来。不愿意便不愿意，你好好守好这凤凰窝就是了。师尊放心，凤族，我一定会全力守护。殿下叫你暗中探查，切不可打草惊蛇。小神君今日与妖交手，不可以这么浪费混沌本源。现在谁能劝得住他？他呀，只想尽早炼成云珠，追溯过往，调查真相。如今，为了炼化这颗云珠，小神君即将耗尽他的混沌本源。小神君，出人！小神君，今日魂力消耗太多，切不可操之过急啊！主人，这云珠先不炼了，行不行？唯有云珠炼成了，才能还阿英一个公道，才能还1000年前枉死的所有人一个公道。我本就是天地灵力蕴养而生，就算灵力耗尽，归于天地，不是挺好吗？好了，小神君，姑姑。
何事？小凤君将士，你应该去梧桐岛祝贺才是。我正在闭关，不便出现。梧桐岛那边，父神母神留下不少奇珍异宝，姑姑帮我挑一件送给凤爷，作为贺礼吧。小神君放心，我这就去操办。如今倒也没有想好，要以什么样的姿态面对新神。不过，我要用新的身份，去弄清楚一些事情。海王师尊能多给一些时间，我就暂且先帮你管一段时间，但你需尽快调整。火凤将士必迎来3界朝贺，作为主角，你的一举一动都万众瞩目。若迟迟不能朝贺，恐失了礼节。突然明白，多谢师尊。这果然是人间历烈酒了。棋艺竟不输为师了，无趣。你好好休养吧。你自涅槃降世以来，从未去过天宫，怎知天宫中繁文缛节？在我小的时候，您与长老们经常在我耳边说，我自然就记住。你倒是记性好，1000年前凤凰蛋里的事儿都记得这般清楚。好在如今给自己加了禁制，故人见我也是另外的模样，倒也认不出我来。哇，这可是天宫最上等的万年梨花酿，肯定好喝。到时候我们找到了阿静的情思，再把这个梨花酿开出来，好好庆祝庆祝，怎么样？好。那要是找不到，那我还能喝吗？呸呸呸，一定找得到。到时候等阿英成功揽心上人入怀，福神老仙，我的那份分你一半。那我的也分你一半。一言为定啊！一言为定。哎呀，一定会找到情思，跟古今战神圆圆满满的。喝完了这坛酒，过去与他的那些羁绊，就真的完全抹除了吧？哪里来的小贼，敢偷我的宝贝！还要吗？半神之力？难道你就是凤族刚出生的那个小丫头？哼！甭管你是火凤还是无名小仙，你偷我的酒就是不对的，把它还我！这酒当真是你的？虽然不是我的，那偷阿英的酒也是不对的。哎，我告诉你啊，那小妮子可是恩怨分明，你等着她回来啊，找你报仇。哼！你是说那个与魔族勾结，被元神剑劈死的那只水灵兽？他不是仙缘尽散了，如何找我寻仇？阿英没有勾结魔族，她是被冤枉的。哎，这个事儿复杂的很，
各种缘由，一时半会儿说不清楚。我们阿音不是魔族的奸细，唉，可谁又在乎一只水泥兽的委屈？是啊，谁又会在乎一只水泥兽的委屈？这就还给你。啊，哦，嘿嘿嘿。味道醇厚的很呐！切，你真是没有品味。嗯？哎，人呢？这刚出生的小丫头，怎么会知道阿银埋脚的地方呢？1000年前，红衣不仅屠大泽山满门，还酿成了妖仙大战。现如今，你以半神之身诞生，整个仙界都想仰仗你的力量震慑妖族。在这个节骨眼上，我们梧桐岛怎么可以跟妖族来往呢？族长说的是，此事是我疏忽了。不过倒也提醒我，过2日阴族公主过寿，也该备一份大礼。这样算仙妖平衡了吗？这个凤鸣族长也真是的。虽然小凤君你宣布暂时不接任凤凰之位，可我族本就以火凤为尊，叫他一声族长已是给了面子，怎么还管到你头上来了？凤鸣作为一族之长，他要考虑的事情自然是比我多，所以他没有错。在我看来，仙妖只有族类之分，从来都没有善恶之别。仙妖虽有族类之分，但绝无善恶之别。原本以为我已极力忘掉他的一切了，可他还是不知不觉中影响了我这么多。云起，你这个薄情寡义的东西，给我出来！大胆狐妖，竟敢对神君无礼！红叶，若是对我有不满，可以直说，何必对我青池宫的人出手？你还有脸来教训我？我原本还当你对阿英有几分真心，如今你倒好，已经开始锣鼓喧天的迎娶小凤君了。你在胡说什么？这根本是无稽之谈！还在我面前演戏，连聘礼都送了，整个3界都知道你要娶凤影了。这是怎么回事？小神君，你寻的水凝兽1000年未果，如今小凤君降生，你应该明白，谁才是那个与你比肩守护众生之人。姑姑，这都1000年了，你怎么？我现在就去退亲。不可！如今你又要去退婚，小凤君刚降生，就要在3界丢尽颜面。凤渊就是再疼你，这次也难保不会生气。姑姑，此言差矣。难道我们要为了一时的面子，去牺牲别人一辈子的幸福吗？我心中只有阿英，此生不会再娶他人，凤影也不应该成为这场联姻的牺牲品。无论凤渊姑姑如何怪我，都认了，不能再酿成更大的悲剧。什么？凤鸣收了缘起的聘书？启禀小凤君，缘起神君来咱梧桐岛了，此刻正拜见凤凰陛下呢。神君肯定是来商量婚礼事宜的，这刚下了聘书就眼巴巴的赶来，这缘起神君未免也太着急了。神君如此英俊尊贵，又对咱小凤君这般上心，这仙界的其他女仙君们此刻估计都哭得稀里哗啦的呢。长得好看有什么用？如此凉薄之人，
我凤影看都不会看一眼。梁伯，他是混沌之神，理应要对3界一视同仁，哪还有多余的情感施舍给我？就算是爱我，那跟爱路边的阿猫阿狗有何区别？什么？你要退婚？姑姑，我跟凤影连一次正式的会面都不曾有过，更别提什么爱慕之心了。更何况我也还有别的事情要做。你自小就是个重情重义的孩子，以师门血海深仇为重，我能理解。不过，咱们一码归一码，你退了我梧桐岛的亲事，这可是给我未来凤凰一个好大的杀威棒。日后这件事必沦为众仙嘲笑他的把柄。你若不拿出点诚意来，我这个做师尊的可是不会轻易放过你啊。但凭姑姑处置，缘起莫敢不从。这样吧，退婚之事由我梧桐岛来宣布，这样不会太落了凤影的面子。另外，你需屈尊降贵，在凤影身边做1个月的贴身小厮，让她消消气儿。如若这2点你都能做到，退婚的事儿我便答应你。好，就按姑姑说的办。绝对不嫁。凤影竟是这么说的。是，小凤君原话如此。如此，行吧，就按我吩咐的去安排。是。师尊如此爽快就答应，那位神君如何说？要是让小凤君知道，被一个自己瞧不起的薄情郎先开口退婚了，那多没面子啊！那缘起神君别提多懊悔了，正死乞白赖的求陛下呢。后来视听族里的长老提起华书帝君与阿依女君的往事，觉得面子上无光，这才不情不愿的总算答应了退婚。他的反应正如你所说那般，就是这样的。神君，凤渊陛下吩咐过，需将你与其他弟子一同视之，不能有特别待遇。可是其他职位都已经有人了，就劳烦神君负责打扫庭院吧。一切都听风欢长老安排便是。等等，这些花怎么换了？我之前订的不是金凤、龙船与凤尾云冠吗？这些惨惨淡淡的品种，怎么配得上我们小凤君的威仪？无妨的，凤环。之前那些姹紫嫣红的，我也早就看腻了。如今这些清雅，我倒也喜欢，留下吧。我先回房了。凤宁，这次的花是谁负责买的？缘起神君让买的。神君。我想了想，这庭院的活对您来说还是不大合适。正好，最近膳房比较空闲，不如您就去膳房吧。
也罢，一切听凤欢长老安排便是。神君，我家小凤君啊，不爱仙界的八珍玉食，反倒喜欢人间的粗茶淡饭、寻常点心。我这浑身的厨艺使不得，反倒得天天研究人间菜谱。嗨，殿下，这是新做的糕点。这糕点哪来的？厨子做的。厨子？嗯。小凤君，你为何会做人间美食？啊，回禀小凤君，是一个新来的杂役教的我。哦，在里面。小凤君，神君的爱好倒是别致。小凤君认得我千年前涅槃之日，被搅得仙缘尽散，任谁也不能忘吧。千年前确实是我莽撞，缘起在此，诚心致歉。神君这个礼，我受着了。多谢。青池宫事务繁忙，神君早回。小凤君，我答应了凤元姑姑，在梧桐岛给你做1个月的杂役，来弥补我青池宫无故退婚之过。无故退婚？神君做的这些点心，实在是不合我的胃口。还有你修理的花园，让人越看越不顺眼。为何神君的错要让我来受呢？这些事情我会反省，努力做到更好。不必了，回你的青池宫。但我已经答应凤元姑姑了，应该说到做到吧。果然是神君，只顾自己仁义2字，全然不顾他人感受。还是如此。行，你待在这儿，莫要出现在我的面前，眼不见为净。哇，小凤君骂人好狠啊！这味道挺好的呀，厨房也收拾得挺整齐的。小凤君要求太高了，是我害得他千年前仙缘散尽，他不待见我，情有可原。喂，做给小凤君的，你吃的倒挺快了。他不是嫌弃你吗？嘿。神君，神君怎么在做这些杂物啊？神君身份尊贵，凤族竟叫神君做这些，未免是仗着神君性子温厚谦和，蹬鼻子上脸了。我自幼由凤元姑姑看着长大，
儿时就经常来这梧桐岛玩耍，不知弄坏了多少仙草，现在就算照料他们也难以补偿。华叔殿下不用大惊小怪了。是华叔失礼了。还有事吗？神君寿辰将近，1200年天地一轮回，这是大寿。天宫诸位仙君的意思也是当为神君筹办寿宴，邀众仙齐贺，所以没必要吧？我知神君不喜这些，但这次寿宴有必须要办的理由。仙妖两界最近在边界摩擦不断，妖族大有违背休战盟约、卷土重来之势。神君寿宴正可齐聚众仙，震慑一番。毕竟两族和平也是神君所愿啊。这里没怎么变，当初第一次来梧桐岛是为小凤君降世吧？我也是那时在岛上初遇神君的。是啊，多亏华叔帝君当时出手相助了。早说了，举手之劳，神君无需挂怀。那寿宴之事，我便着手安排，发下请帖了。再说吧。这要是放在以前呀，有人这样步步揣摩你的心思，你必怼他个无地自容。姑姑，我不是偷听啊，我是听说那个叫阿英的水灵兽，当年在华叔手上可吃了不少苦。我想着你定容不得他，所以赶过来瞧瞧。没想到，他以恩情这样步步紧逼你，你居然没恼。这真是变了不少啊！要说到底，最没有资格怪罪别人的人还是我。倘若真要计较，也应当是阿英自己来，连同我那一份，把亏欠通通都偿还了。你这是钻牛角尖儿，你真要把自己困在自责自哭里千年万年啊！罢了，你既然心意已决，我也就不勉强了。本来还想就着留你在此做杂役之际，撮合一下你跟凤隐那个丫头呢。这怎可能？姑姑说笑了。我是稀罕你这个真神之体。凤隐那个丫头千年历劫回来，没有经过雷劫就成了半神。这后面不知道有多大的劫难在等着她。我明白姑姑的意思。若逢那时，我还尚有余力的话，定会全力相助。你这话怎么说的古丽古怪、暮气沉沉的？我刚除完杂草，身上有些污垢，就不弄脏姑姑了。我先收拾一下。这孩子怎么也变成这样？可以了，不要被人发现。知道这里人多眼杂，还不尽快回青石宫，非要留在这里耗费心神。刚才险些被风渊殿下碰到，他可是半神巅峰，一碰你，就知道是什么情况了。姑姑知道也无妨，我只是不想让她担心罢了。你先回去吧。凌风，他怎么窜进来的？凤仪每日这时都会在古树下吐纳修炼，莫要扰了他。
抱歉，在下信步游走，一路赏景，竟误入此地，打扰女君修炼，是在下失礼了，还请女君原谅则哥。女君的容姿，真是顾盼宜光彩，荣华耀朝日。怎么之前从未见过女君？要不然在下定是过目不忘的。女君该不会是梧桐岛新生小凤君凤隐殿下吧？哼，在下听说凤隐殿下出世从未见过外客，没想到却与在下在此情此景相见，不得不说，这是你我的缘分呢。恬不知耻。您说什么？雷火符。 快给我解开！哎，这个真不能！凤隐怎么会用我的雷火符？又怂又弱。 是谁给你的胆子到我跟前来装偶遇的？此处是梧桐岛祖树所在，不迎外客。说，谁让你进来的？殿下息怒，在下并无恶意，只是对殿下心生仰慕，才让凤鸣行了个方便，想与你仰慕我？你都不曾认识我，何来仰慕？ 你怕不是觉得装模作样说几句恭维我的话，我便会对你好奇心生欢喜？千年不变，好大一张脸。千年前我降世之际，也是在这梧桐岛上，你得陇望蜀，轻蔑真神的高谈阔论，我如今还记忆深刻。当时我便教训了你一顿，望你长点记性。 可这千年后，你给你爹到处丢脸的倒霉德性倒是一点都没变。是你？当初替古剑出头的人不是华叔，是你。知道就好，还不赶紧滚蛋！还有客人。 那是在梧桐岛，助我解围的人是你。你在降世之前就可以化形吗？我还以为……沈君不用对我说，这些对我来说不重要。千年前也是看着林峰恃强凌弱，无论是谁，我便都会出手相救。此等小事，倒不必一直挂在嘴边。倒是神君你，打完杂就应该回到你的青池宫，我们都清静。 主人，看来这小凤君可真的是不喜欢你。我到今日才知道，原来当年助我解围的人根本不是华叔，而是凤隐。华叔竟在此事上骗了我千年。于凤隐，我连救命恩人都能认错，他自然会厌恶我。只是方才他用的那雷火符，雷火符有什么问题吗？ 不是跟你画的是一样的吗？就因为跟我画的是一样的，那是我千年前为了省事独创出来的。我只教过阿影。小殿下回来了。林峰的事是我办的不好，惹你不痛快了。我给你赔个不是，
不过，你也实在没必要动手啊！现在传出去，伤的是我们梧桐岛的颜面。看来凤族长这是来找我兴师问罪的。小殿下出身高贵，自是不羁。我也知道，你向来都是按照自己怎么喜欢怎么来。但是，我是凤族的族长，我必须考虑到所有与凤族相关的大小事宜。在仙界，与众仙门往来，本来就不是一件单凭好恶的简单事啊！你究竟想说什么？这不是小殿下与元启神君婚事未成，现在他们尽是拉着我许你的婚事。现如今一流仙门登门求亲，小殿下是不是也应该多见一见？更何况仙门之间本来就是以联姻来维系门族荣耀的，这个时候你更该为我们凤族多考虑考虑。你擅自拿我跟青池宫联姻不成，如今又着急给我找下家，这么想把我嫁出去？我这不还是为了咱们？别说是为了凤族，我们凤族的荣耀，靠我们族人自身强大就足够了，不需要这些弯弯绕绕法子。凤族长，我凤影的婚事，不是你盘结屈服仙门的工具。无论是一流、二流或是末流，我喜欢，愿意选谁，没有人能管得着。成婚之事我没有兴趣，不过你有兴趣的话，你去。许久不见，你这丫头的脾气越发烈性啊！是你，你认识我？你身体里有她的一部分。胡贵前辈，我想悄悄来梧桐岛看看我的祖树大兄弟吧。怎么就碰上你跟凌风、元启他们打架？他们给了些厚爱，我一时承受不住，自然只能婉拒了。这么多年不见，你这牙尖嘴利的样子，还跟当初一模一样。想当初你跟元启那小子……凤爷，胡贵前辈，方才雷火符的画法，无归前辈。您怎么会？沈君，方才要说的话，凤影说得很是清楚。速速离去。前辈，好不容易来一趟梧桐岛，好好叙叙旧，请。这小凤君又是何时识得无归前辈的？你重归，我高兴得很。当年你和小神君去静幽谷说服了我，把凤隐的仙缘交还了，凤翅的愿望也终于达成了。如今你作为第2位凤凰重归，这也意味着火凤一死才能一生的宿命，是真的已经终结了。所以，阿英去静幽谷之时，前辈已知道。我有一分仙缘，就在水凝兽身体之中。当然了，好歹我也用树心育养过你的一分仙缘，自然熟悉你的仙缘气息了。但我不可道破，否则，小神君应劫换来的生机，将不复存在了。没想到阿英，竟是他和大泽山的劫难。所以，你不肯与小神君相认？有何好相认的？阿英是阿英，凤隐是凤隐。可你明明记得阿英的一切呀。再者，体内的那一分仙缘，本就是主仙格性情的。你就是阿英，无论经历了多少人生，你也还是。已是太久，忘记了。当时情根深重。怎么能说忘就忘呢？不想承认，所以才想叫他避开你远远的。前辈，何来情根深重？
神君不也是说断就断，说忘就忘？如今我堂堂的凤凰，心性能比他差？在这世上，谁做情深，谁又负了谁，我半分关系也不想沾上。随你怎么说吧，我也该走了。凤翅向往的九州八荒各处奇景珍处，我要替他去瞧一瞧。希望下次回来的时候，你是真的放下了。今日这甜汤有些过于甜了。之前都是陛下领来的那位侍从所做，他走了，我们还一时摸不准殿下喜好。我去膳房再重做一份，这样也能喝。是。对了，今日可能要晚些就寝了，还有很多的仙门文书没看，帮我换成醒神香吧。小殿下喜欢的香，也是那走了的侍从所添所配，我们怕配不好。找到可以帮你延续性命之法，加油！如果你看到流星的时候许愿，你的愿望都会成真。那我就希望明日我们在赌坊能够拿到彩头，拿到族徽。阿宇，记载上面说了，这玄湖之水可以孕育你的灵力，你很快就能被孕育出来。从今日起，不要再插手仙瑶两族的争端，在青池宫好好待着。晨晨，我求你！惩处已定，不容再议。不要！小气鬼，你是何方的小仙？我是这位主人啊。主人？嗯。姐姐，你要吃冰果子吗？姐姐，你手受伤了。护法，此处为何？你是水凝兽。元启哥哥，阿宇，元启哥哥。发生了何事？凤凰，来我宁云山有何事？他是阿宇，他就是那个水凝兽。7年前宁云山被毁，
玄狐早已不在，为何一只水凝兽蛋可以化形成人？凤凰，你初来仙界为何会认识阿玉？不认识，只是好奇。此处为何会有妖气？看样子，并不是第一次了吧？的确，不过不是妖，是仙伪装成妖，所以还是会留下很多痕迹。果然，仙气留下的痕迹。被妖毒干扰，无法辨别来自哪个仙门。我记得浮尘有放大法力的追踪器，我可以去找他，让他查个清楚。浮尘剑，没错。凤凰为何对司兵殿的兵器也会如此了解？此前我闲来无事的时候，典籍自然是读过一些。我跟这只水凝兽很有缘分，你可愿去我梧桐岛玩玩？好啊，我也很喜欢姐姐。元启哥哥，你就让我去吧，姐姐刚刚还救了我，好不好嘛？好不好？